现在在台上的魏建章老师，花旗选协会前理事长刘明忠理事长。因为其实我是业余的，但是我对拳术蛮有限的。我一这几十年我一直在研究，我的工作以外大概就是练拳。我一天大概就是走八段，走一个小时，我每天走晚上走。那我想看很多书籍上去，知道我要的东西。然后呢，我练的也有跟书上的东西可以印证出来，所以我肯定的讲说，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，书上记载的很多是对的。可是呢，我看不，他可能是。年龄大了，年纪大了，慢慢开始懂，慢慢开始，所以我也可以去了解招式了，破解。但是最重要是怎么样？你要怎么去练？你要怎么去练？我们走路走到一个地方，有人要上过去，可是找不到楼梯，找不到楼梯的时候，很多人就会放弃，或是有人就会倒流，走到别人地方去。所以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那个包括古书上面才有记载。写这个作者的他已经快过世了，应该就懂了。他说：“先师掌法传至今，世人鲜有得其真。”真的感谢。莫说前人多保留，多保守，只愿己身多卫生。所以我希望跟大家致勉。八卦走五年有小成，走十年有大成。直到现在为止，除了跟刘师爷练以外，我走了五年。我希望我们能够走十年。我看看书上写的是不是。真的实力有大成，这是我努力的目标。谢谢各位。